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杨哥。最近家里的冰箱冷藏室出现了问题，里面不停的有水流出来。我们来看一看，现在已经流到了地下，都是水。我们打开冰箱看一下，打开门之后，这个位置大家看，全是水。水是从里面流出来的，估计冷藏室的下水管出现了堵塞，造成了这种问题。目前的调节开关调到了4，还是可以的。有的朋友把它调得很高，也会出现类似的问题。我们看一下排水管，往这儿看。大家看，发现了问题，排水管这地方已经满满的都是水，感觉下不去了。我估计问题就出在这里。下面我们就先把这个排水管给它畅通，看一看能不能解决问题。它这个排水管最后流到了冰箱后面，我们先把这个电源给它断了。压缩机外面的盖我们已经取下来了，上面没有托盘，但是有一个管子通到下面去了，那么就是通过这个管子排水。但是冰箱里面的水呢，并没有流下来，说明这个通路上出现了问题。我们现在准备买一根铁丝，先来疏通一下它的通路。铁丝已经买来了，买了有1米长。现在呢，我们把这个铁丝投到里面去，看看效果。涂不动，好了，下去，再继续往下涂，试探涂。清理完废水管道之后，关了一上午，现在打开之后呢，一切正常，没有多余的水流出来，说明我们冷藏室下水管堵塞的问题彻底解决。如果大家家里的冰箱也出现像杨哥家冰箱这样的情况，首先要怀疑的就是废水管是否出现堵塞问题。我们在疏通下水管的时候有个技巧，如果你使用的是铁丝，一定注意铁丝头打个弯，避免铁丝头太尖，将我们的下水管呢捅破。也可以从线上购买专用的疏通工具。希望这个视频可以帮到大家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